如何得到这个理由的？你看，哦，揣摩理由的有关的这么多。以第一项揣摩为例，304万部影片，那这个要如何快速找到这个影片资料库呢？把这个标题、关键字词有加警字的，把它贴到社群贴文 YouTube 频道，自己的 YouTube 频道，进入自己 YouTube 频道，你的频道，然后社群贴文，然后贴上去，发布贴文以后，就有加警字号的关键字词前面加警字的，有变成超连结，有超连结功能，点按下去。304万部影片，76万个频道。你看，这个叫做影片资料库专辑啊，影音资料库专辑啊。你看都是没有其他的杂讯了，用 Google 搜寻还有其他的杂讯呢，这是完全都是影片的缩图的标题啊，跟旅游有关的理由观光的影片专辑。